大家好，我是可嘉妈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如果觉得本视频对您有帮助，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感谢您的支持。春天这个季节冷热交替，早晚气温多变，很容易导致感冒，而感冒就容易引起咳嗽，特别是家里有小孩和老人的。前段时间家里的小孩咳嗽咳个不停，看了医生也吃了很多的药都不管用。我妈知道后就让我用百合搭配家里常有的几种食材一起煮水给孩子喝，一天喝上3次，没有想到小孩喝完第二天竟然不咳了。所以说姜还是老的辣，老人家的土方法还是比较管用的。所以为了避免家里的小孩和大人遭罪，每到春天我们可以隔3差5煮上1次来喝，全家人都可以喝，可以很好的预防感冒咳嗽的问题出现，还能够提高身体的免疫能力，预防疾病的发生。今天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首先我们来准备10克的百合，百合可以用鲜品也可以用干的。百合味甘入心经和肺经，能够养心肺之阴，又能够清心肺之热，还有一定的安神作用，可以治疗虚热上扰引起的失眠、心悸、多梦、神志恍惚、口苦等症状。另外，百合还具有养胃阴、清胃热的功效，可以缓解胃阴虚、有热引起的胃脘疼痛。百合性寒，具有补肺阴以及清肺热的功效，有助于缓解阴虚燥热引起的干咳、少痰、咽喉干燥、声音嘶哑、咳血等症状。同时，百合还可以清肺热和止咳的作用。我们先把百合表面的灰尘给它清洗干净，然后再加入清水，先浸泡半个小时，这样方便我们煮制。接着再准备8克左右的陈皮，陈皮可以理气健脾、燥湿化痰。陈皮是去痰湿的高手，也被称为是身体的清道夫。陈皮能够健脾祛湿、燥湿化痰，可以去除体内的湿气，改善咳嗽、咳痰的症状，促进痰液排出，对于咳嗽、痰多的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现代临床常用于辅助治疗支气管炎、肺炎等疾病。陈皮对于心脑血管疾病也有预防的作用。陈皮含有醇类物质，能够兴奋心肌，增加血管弹性，调节血压，保护心脑血管。所以建议中老年朋友平时可以多用陈皮来泡水喝。我们先把陈皮倒入大碗中，加入适量的清水，把陈皮先清洗干净。老陈皮它有一种特殊的香味，这种香味能够改善我们食欲，促进消化液分泌，增强肠道功能，缓解脘腹胀满、食欲不振、食少吐泻等症状。把陈皮清洗干净，然后控水捞出，先放在盘中备用。接着我们再来准备1小块生姜，先把生姜皮消除干净。生姜可以发汗、解表、祛风、散寒，适用于风寒感冒以及肺寒引起的咳嗽、咳痰。生姜有助于缓解普通感冒引起的鼻塞，也可以缓解花粉等环境过敏导致的呼吸道症状。那我们为什么要把生姜皮去除呢？因为生姜皮它是属于寒性的，而生姜肉是属于热性。如果不去皮的话，止咳效果会差一些。生姜还可以改善血液循环，生姜里面的维生素、矿物质、氨基酸可以改善血液循环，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生姜还可以防止动脉内脂质沉积，降低心脏病，增加免疫系统。生姜富含抗氧化剂和姜纳素，有助于增强人体的免疫力，防止多种疾病。适当的吃一些生姜，可以帮助缓解压力和紧张情绪。生姜去皮后，把它切成像这样的薄片就可以了，切好装入盘中备用。
接下来再准备1小块白萝卜，先把萝卜皮消除干净。白萝卜是一种非常常见的蔬菜，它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都很高。大家都知道白萝卜具有通气、润肠的作用，适当的吃可以缓解胃胀气，能够促进排气、排便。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 C， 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提高抗病能力。最重要的一点就是白萝卜它可以清热化痰，可以提高人体免疫力。天气多变，容易引起感冒，适当的吃一些白萝卜可以起到很好的预防作用。因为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 C， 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提高抗病的能力。另外，白萝卜煮水可以止咳化痰。平时如果感觉嗓子不舒服，我们也可以用白萝卜加冰糖来煮水喝，可以起到止咳化痰、清润嗓子的作用。去皮后的白萝卜把它切成像这样的薄片就可以了，然后直接把它放入锅中，再把其他的食材也全部倒进来。在碗里面加入大约1500毫升左右的清水，然后盖上盖子，先大火煮开，再转小火慢煮上20分钟。制作视频不易，亲爱的朋友们，您的每一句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可以在下方给我点个赞或评论，感谢您的支持。20分钟之后，里面的食材营养物质都已经融入汤中了。这个时候我们再加入1小块的老冰糖，可以中和一下味道。如果有血糖高的朋友也可以不用加，不加冰糖也不会影响它的功效。冰糖也是我们日常比较常见的一种食材，它的功效还是比较强大的，不仅具有润肺化痰止咳的效果，同时对于胃部滋养和保护也有一定的好处。而且冰糖还有丰富的糖分，有利于机体提供充足的水分和糖分，达到补充体液和供给能量的作用。把冰糖搅拌融化之后，我们就可以把它装入杯子里面，直接喝这个水就可以啦。这道水有非常好的滋润作用，陈皮搭配百合，不仅可以理气健脾，还可以燥湿化痰。如果嗓子干燥、咳嗽、多痰，可以经常煮来喝，可以很好的滋润我们的嗓子，补充水分，生津润燥，清热化痰。家里有老人和孩子的，我们可以经常煮给他们喝，可以很好的预防感冒、咳嗽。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试哟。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